上节课呢，我们讲解了我方坦克与敌方坦克的碰撞，以及敌方坦克与我方坦克碰撞的处理。这次课呢，我们完善一下音效的处理。复制我们的坦克24，粘贴到我们的25。我们新增的功能，第一个呢，我们要完善音效类。第二个，添加开场音效。第三个呢，我方子弹、我方坦克发射子弹，添加音效。我们知道音效类啊，在我们搭建坦克大战项目的时候呢，已经创建了这一个类。我们的 music 这一个类创建了，写了它的初始化方法以及它的播放方法。那我们当前音效呢，如何进行创建，如何进行初始化以及它的播放呢？打开我们的 PRGame 的官网 ，PRGame 的官网3w.purgame.org。我们要查看的是文档。在文档里面的话呢，我们要看的是音像啊 ，music。在 music 里面，首先第一个呢就是加载。我们知道要加载，那加载呢要加载什么呢？它要加载一个 file name， 也就是你要播放的音乐的名字，要给一个音乐的名字，放到我们的 load 方法里面，这样呢我们就完成了加载。那播放的时候呢，直接调用 purgame major music play 这个方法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播放这个方法。这个播放这个方法的话呢，它有两个参数，一个 loops， 一个呢 starts。loops 呢代表的就是当前要循环多少次。比如我们的 play 呢传入的是5，代表的就是一开始要播放1次，然后重复呢5次，总共播放的是6次。如果你呢不想让它进行重复，只让它播放1次，直接采用默认值，你可以传入0，也可以不写，默认的也是0。如果我们让它无限进行循环播放的话呢，传入我们的-1。Start 0.0 代表的呢就是从1开始进行播放。如果你想让音乐的某个位置进行播放，可以调整我们 starts 这个参数。那音效类进行初始化，我们知道，首先要初始化一个你是播放的音乐的名字 ，file name。第一个变量 file name， 加载我们的音乐。那加载音乐就用 purgame 里面 load 方法进行加载。将我们要加载的音乐的名字呢传入到 load 作为它的参数。加载好以后，怎么样进行播放呢？就是刚才我们调用的 play 方法 ，purgame mixture music play。它播放的呢，就是我们在上面呢加载的这一个名字的音乐。这样我们的初始化方法写完以后，我们现在呢可以添加给呢开场呢添加一个音效。什么时候给开场添加音效呢？就是我们创建完我方坦克的时候。那现在创建我方坦克，在 main game 里面我们写了 create my 坦克。在创建完我方坦克以后，我们要创建我们的 music 类对象 music 对象，接着呢播放。创建 music 对象 music， 我们要传入呢当前我们传入的这个 music 这个音乐文件的名字。
我们呢同样文件的名字呢，我也放到了 image 里面有一个 start wav 点 wav 播放直接调用 music 点 start 这个方法。现在呢，我们测试看一下开场音效是否添加成功。看一下呢，没有添加成功，它报了一个异常。他说，在我们549行点进去549行代表的是 music init 方法里面 purgive mixture music load。他说我们在加载这个音乐的时候 error 什么呢？Mixture not initialized， 也就是我们这个混合器，也就是没有被初始化，也就是在加载音乐之前要初始化我们的混合器。打开我们的文档，来，音乐模块呢与我们的 purgive mixture 是密切相关的，也就是在加载我们的音乐的时候呢，必须要加载我们这个混合器mixture。那看一下，那 mixture 如何加载呢？点进去，它有一个 init 方法，调用它这个 init 方法呢，就可以进行初始化混合器。加载音乐之前，我们要初始化混合器，音乐混合器。如何进行初始化呢？就是调用它的 init 方法。添加完初始化方法，我们再进行测试，执行。这时候大家可以看到 ，the music object has no attribute start。我们呢在 music 对象里面播放音乐调用的是 play 方法。那我们看一下，它报的呢是113行，打开这个地方，我们音乐类对象是 play 不是 start。修改 play， 执行。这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呢 ，ZESC 键 ，ESC 键就是我们坦克呢重新复活，来打我，我方坦克呢死亡掉。ZESC 键创建我方坦克呢，它又会初始化我们的开场音效，这个呢就是开场音效的初始化。同理，现在呢我方坦克进行发射子弹还是没有呢音效，所以说我们给我方坦克呢添加发射子弹的音效。我方坦克发射子弹，在 get event 类按的是空格键，我们呢找到，如果当前按下的是空格键 key space， 我们要创建子弹，最后呢将我方子弹呢放到我方子弹列表里面。在下面我们呢要添加，就是我方坦克发射子弹添加音效。同理也是 music 等于创建 music。我添加发射子弹的音效，发射子弹的音效，我们找它呢，这个叫做 hit wav。直接调用 play 方法就可以呢进行播放。创建完 music， 直接调用 play。来执行。再看一下，这就是我方坦克呢发射子弹，它这个发射的音效。这就是我们音效类的处理。